时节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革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弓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
真实相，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中沙界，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秘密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盘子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，立中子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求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
狮子儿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把玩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叫没人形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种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通权纸上生死解。直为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勿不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拜如沙，玻璃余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智可冷，乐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谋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
收圆显化在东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浑圆古侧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红塔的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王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领36员将，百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石后。一后再后再后，四后后，六后七后，八后九后10后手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瑜。训示淋漓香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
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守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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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后学兼学习导读到这。